我用羊毛毡把我家被狗子弄坏的沙发修补成了迷你花园。前2天回家，发现我家狗子把沙发弄出了一个大口子，真的是心疼死我了。但是新做个沙发套要快2000块，我真的是舍不得，只能先拆下来想想办法。看到别人有用这种羊毛毡修补的，感觉修不好还更有艺术感了。那我也用这个方法试试吧。因为这个破损是长条形的嘛，那要做个大飞檐草的造型。先拿绿色做它的枝干，戳，还蛮解压的。为了颜色更有层次感，我还用了3种深浅不同的绿色，这样破口就被盖住了。接着就是戳上面的花朵了。我突发奇想，做成立体的会不会更好看？先用粉色全成花瓣形状，然后戳紧，再弄一点白色戳上去做层次。做好3瓣就把它们拼在一起，戳紧变成花朵形状。再弄点玫红色做它的花蕊，这样一朵粉色的小花就做好啦。我戳了粉紫2种颜色的小花。到了组装环节就太快乐了，把它们一朵朵的戳上去，靠下的大一些，越往上花朵越小，这样一簇簇的效果真不错。最后还补了一株蝴蝶兰和这朵不知名的小花。全部做完就是这样了，真的太可爱了。我还顺便用彩线把沙发抱枕绣上我最近很喜欢的法式线条画，但是感觉沙发套上有一股我家狗子的狗爪味。羊毛毡不好水洗，还得用我家卡萨帝蓝光洗烘套装的养护空气洗，热风和雾气结合，可以轻松去味除尘。不带羊毛毡的呢，就正常水洗。还剩15分钟快洗完的时候，它会自动开启预热模式，烘干机内筒均匀转动出风，还有火眼金睛能监测内部湿度。走散的同时，里里外外都烘干得更彻底。配上高颜值的超薄全线外观，真的极简又百搭。洗沙发套的同时，我还顺便把我家客厅的镜子做了点装饰，配上我拯救回来的沙发套，是不是超有春夏的感觉啊？